中部人真无奈无助的消息，真侪中部人真介意两间中华这个空拍饭。 讲即马无要做啊！好，真诶网友讲这是中华上黑暗的一天。这间是夜市空拍饭，号称是中华上恶卖，因为营业时间真短，为下晡3点半开始卖，敢若卖到6点尔。另外，这间是40年老店鱼市场的空拍饭，同一天伫网络宣布讲要拍互人做，因为希望讲会使保留员工的工作权。啊，这个消息对中华人来讲呢，心情真正是有够有准。做遐侪年啊，嘛是爱来休啊。好啦，谢谢啦，谢谢啦。 听到头家不爱做啊，老顾客就会为美国打电话来关心。是商户啊，他在美国工作，反正他来都会来找我。 做60年的老店收起来，虽望真不甘，不过头家嘛讲，拼这尔久，总算会当休困啊。同学拢退休啊，把中华给做，人可以甲我讲中华市空拍饭你上了。要做一碗香公公的空肉饭，唔是嘴讲的遐尔简单。业者讲，敢若一鼎空肉都要卤2工才会出味，而且逐工下午啊都要备起来传料。看我爸妈每天都一大早就起来，然后就一直做到晚上，然后连假也都不能休息。 头家半暝2、3点出门买猪肉，下午6点就要开始做，下晡2点收摊，还阁饼2点面，所以开始卤明仔载要卖猪肉，等到无闲煞转去厝的已经是黄昏时5点外，小可休喘几点钟，还阁起床出门卤，若做工课时间长，嘛无伫咧休拜6礼拜。这个工作也是太累了，所以你也不希望他来接啊。 累是一定有啦，我是没有考虑要让小孩子来做这个啦。 做这道真忝，少年仔嘛无想要转来接，中华少年雪两间空肉饭收起来，搁一间暂停营业伫整修，业者嘛趁这段时间好好休喘。平均一天要忙个12个小时是必要的。天气热的时候，我们在火炉旁边的那温度是非常高，小细节的繁杂的工作会比较多。 另外，原物料继续一直起，业者嘛担袂起这个压力。不过看到人客食了空肉饭满足的表情，不管偌险偌辛苦，嘛甘愿继续哭落去。我是李文，想要关注体育的朋友们，记得收看52动起来，然后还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赶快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